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巧克豆子，我又来了。上次我真是被那个吓到，我真的是有一段时间完全不敢玩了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那我们今天就继续来玩我们的森林小屋啦。哎，我恨他一辈子啊！怎么一开就宕机？哦，好了好了，吓死我了。我们上次是玩到死亡记录念完，然后解药给他了吗 ？OK， 那我们就继续。阴影啊！啊，这边机关已经触发到了哦，这边机关已经触发到，应该是不会有机关哦。打不开，打不开。OK， 那我们这边就算探索完了吗？哎，可是3楼门是锁住的，不是吗？还是说上次打开了？没打开啊？哎，那我们上次玩到哪？等一下，我们上次是玩到哪？上次不是玻璃片这边，玻璃这边过去之后，应该会在这里找到钥匙啊。可是我这边没看到任何钥匙，有吗？钥匙你在哪？没有，我有 lost 掉吗？好烦。是我眼睛太大，然后却没看到吗？我没有看到钥匙啊。我没有看到任何的钥匙啊。哦，在这里。我刚才没有看到它 ，sorry。那现在这边我们 ending 了，2楼搜索完毕，也探索完了。现在的话就是要去3楼，对，哎呦，哎，我走到这边他就已经收到那个了，竟然，我不懂为什么家里要放4个骷髅头，完全不懂。然后他还看着门那边，真的是吓人啊！好了，那我们就迈向我们的3楼。3楼！哇！我没有吓到，全部都是骗子！尖叫！没差，你尖叫！哎，这边可以出去。哎，不行，我被一股神奇的力量挡住了。神奇的力量 ，magic。那这边是动物实验房，有一个很喜欢动物的小女孩，是小女孩吗？在这边，然后许翘翘，应该会在这里啊。啊，在哪里？先等一下哦，等一下过去找你。等一下 ，No。哎，为什么它都是红色的啊？它这个是红色的，有看到吗？这个，它这一块是红色的，可是其他没有啊？为什么？为什么你跟其他人不一样？好了，那这个的话，我真的不懂，我这个要怎么救它？哎，我应该要倒水下去吗？我上次也是卡在这边，然后不知道怎么救。哎，这次可以耶！我之前不管怎么按，它就是不理我，现在可以了。哎，那我们这次全部都救到了。灰野喜欢种花种草，那个被埋在土里面那个我救到了。子琪，哦，我们面前这个就是子琪。原子被书柜砸死了，这个我也救到了。砚台中毒身亡，我们上一集
就在他面前被吓到。哦天啊，那真的是吓到我了。频次好动、活泼、好奇心旺盛，触电一开始的那一个，强压制马桶淹死，这个就到剩下一个小蓝，然后又是哈基亚，希望你不要做得太真。好，那基本上剩下小蓝，小蓝就是我们这次的女主角喽。来看看，这边是仓库。餐厅门是开的，我们等一下再进去。我们去那边还有一条路。这边什么？祭祀房，应该不会有 jump scare 吧？那是谁啊？你是谁？小兰，别再伤害人了。谁？一切都是我的错，其他人是无辜的。你是？快阻止他！是杨医生吗？我下不了手，恳求你阻止他。我怎样才能阻止他？小兰，我对不起你，我是一个无能的医生。你好歹听我讲一下话，快阻止他，别再伤害无辜的人了。我尽我所能，就拜托你了。哦，他那个门是特别音效，好帅。所以门打开了，卧房吗？卧房吗？有东西吗？没东西，真假的没东西。有东西，我看到你了。啊哈，6个成就。还有吗？没有，真的。No。他刚才叫我们去哪里？卧房。卧房是那一间。这边是餐厅、仓库，就剩下这2个地方没去。然后接下来就是 here， 医师主卧房，有东西吗？东西，没有东西 ，no， 真的没有。好，那我们就下一个房间。我就想说奇怪，我一直怎么没有看到那个尸体？原来在这。All right， 好恶心哦，好恶心哦。有仓库钥匙，医师笔记。对不起，我打一下嗝。OK。2005年3月25日，星期五。这是我最后一次记录。我对不起小朋友们。小兰，我知道你是无辜，你是愤怒，但是其他人是无辜的。一个小朋友都死于非命，剩下我一个。我知道是你，一切都是你的嫉妒心，但其他人是无辜的。其他人都已经痊愈，我知道你嫉妒、愤怒，但是你的病情没有恶化啊。怎么可以就这样离开自己离开？当我打开反锁房门时，看到地板无带 C8 RU4 药剂，而你躺在那里，我崩溃到不能自己。一切都要怪我，都是我没有研究到最后。如果可以，我希望这一切都没发生过。为了阻止你继续伤害其他人，我去了一趟山庙拿了符咒。符咒收藏在仓库。但是我却下不了手。我选择和你们一起走，小朋友，你们等我，我去陪你们。所以这个是小兰，这一只是小兰，然后一开始在1楼会客室的那一只头掉下来那一只是杨医师，可是杨医师为什么头会掉下来 ？Why？ 至于这个马桶水应该是用不到了。马桶水上去，然后小土铲用过了，剪线器、电锯用过。那他给我那么多空水桶干嘛？
这个放在这边好了。然后仓库钥匙，现在我们来去拿符咒。哦，感觉快要 ending 了，快要 ending 了，快要 ending 了。再一下，有东西吗？没有，都没有，都没有，都没有。下面那个是什么？哦，没有，是我看错了 ，sorry。哎，让我出去啊！我们用跑的过去，哦，快 ending 了，好高兴哦！仓库钥匙是中间这一间，应该不会有 jump scare 了吧 ？Open， 然后这里没有，有一个箱子在这儿。符咒，从仓库找到的符咒似乎有强大法力，必须谨慎使用。OK， 这符咒，小安，别再伤害人了。你们这些骗子！我没有骗你，是我太没有用治好你，你们都该死。但其他人是无辜的啊！我恨你们！住手！其他人是无辜的。住手，小兰！我帮你牵制住他，你快去救你朋友！放我出去！为什么要把我关在这？你们在哪？我去找你们。这里好冷，快用那些符咒！快，我要怎么用？封印住他的气息，快我挡不住多久。总共5个灵体出现在这栋木屋，找找看地板，用符咒封印他。他应该是把你朋友带到冷冻库了。冷冻库钥匙藏在我卧房，救出你朋友，然后封印小安。怨恨怨灵们，都出来吧！惨了，真的惨了！快开始行动！5个灵体分布在祭祀、厕所、审问个人碟仙。好，靠！他有剩余时间呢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要先去救小兰，他应该在餐厅里面。你毛啊！有剩余时间是什么鬼？等，哦，你，可是我没有看到啊。他什么时候有那个我都不知道。什么时候有一只干牛？等等，哦，这里有啊！Hurry， 让我出去啊！快点，冲！剩余时间是怎么了？冲啊！冲！妈呀！快要 ending 了！祭祀、个人、厕所、碟仙那些。这里是厨房，这里没有。哦，谢谢，成就物品在意。然后这里压力板没有，这是什么 ？Hot water, cold water， 热水跟冷水。这里吗？哦，卡住了。哎呀，小林，你还好吗？好冷。快出来面，我背你。哦，你背起小林，哇，这么帅。现在嘞，来旁边角落先坐着，哪里？这个怎么样？有好一点吗？不要怕，我在这里。谢谢你，我好怕。要怎样才能离开这里？我会想办法，你放心。只是我还有事情要去处理。你要去哪里？要去处理事情，把这件事情结束。那我跟你去，没关系。你现在这里，你还很虚弱，而且这件事情很危险。拜托，请你不要把我留在这。为了你好，你在这里比较安全。可是我会害怕，而且我会帮你。好吧，那也好。谢谢你，赶快把事情解决，然后离开这里吧。如果我有出什么事情，你要自己先跑哦。才不会，我一定要跟着你一起离开这里。小林加入队伍。RPG， 对不起，我真的觉得很像 RPG。走哦！我多2颗星耶。祭祀房有1只嘛，符咒先拿着。哈嚓，不要过来，我有符咒。这个吗？你要付出代价。哦，好，他过来追我了。冲啊！
祭祀个人房。个人在那边，还有厕所也有一只吗？这个门一开始就打开，不知道是不是？你有门有这个，你还会自己打开，可是你却什么毛都没有。那你呢 ？No，OK， 走开。你走开，我有符咒，你走开。对，我很好啦，你走开啦。然后厕所嘛，还有2个。等一下，我走错。还有200多秒，时间很充裕。Oh my god！ 先从这边走，这里。有。为什么要阻止我？因为小林比较重要，我还想活命啊！然后祭祀，碟仙在那边，碟仙 I'm coming。找到你了，嘿，都是骗子，我不是骗子。然后审问在这里。我刚才是不是听到那个音效？那个音效真的很讨人厌，不是我在讲。审问里面有一只啦，在角落，嘿，看我，冲啊，全部都出去，好，我出去，这是怎样？小兰，为什么？杨医师，小兰，你冷静，我有事想跟你谈。你这个骗我和你没什么好说的，杨医师，该住手了，别再伤害无辜的生命，难道我就不无辜吗？大家都痊愈了，只有我没有任何变化。我恨你们，我嫉妒你们，一定是你把药藏起来，不想让我脱离苦海。小兰，不是这样的，对不起，小兰，是我太自私，希望你能原谅我。10年前，我老婆因为癌症丧命，当时她已经怀孕9个月，却宣告不幸死亡。往后几年，我为了能研究出治疗癌症的药，废寝忘食，是希望世界上别再发生这种遗憾的事，却在有一次抽血检验时，发现你的血和我的类似，最后鉴定之后，却发现原来当年我早产女儿没有死，你是我女儿啊！你现在和我说这些有什么用？既然这样，为什么偏心？其他人病都好了，我的却没有好。我一个人在孤儿院生活，被他人取笑没爸妈，最后检验出癌症，送往医院治疗。你知道我有多痛苦吗？对不起，小兰，那天我原本想给你惊喜的。那天你癌症细胞已经产生变化，我正想祝贺，端着蛋糕和一群小朋友到你房间，想顺便跟你认亲，却发现你躺在那里。如果你能等我就好。我不要听，怎么可能？小朋友们，原谅他吧，你们别怨恨了，原谅杨医师吧。就算我原谅他，你们也不会原谅我的。我们原谅你，我们还是朋友，对吧？小兰，走吧，该是时候离开这里了。我对不起你们，没事的，女儿，对不起。一阵风吹来，感觉空气中慢慢没有仇恨的气息，反而多了一份温暖，仿佛看到一个穿了白袍的男人牵着一个小女孩，身旁围了许多小朋友们，离开了木屋。这个位年轻人，谢谢你。救人是我的本分。那要怎么离开这里？放心，我会引领你们出去。小林，走吧。可是会跟他们。让我来处理后事吧。先离开这里吧。离开这里之后，我和小林2个人常来这里祭拜。除了祭拜，小林的朋友也祭祀杨医师，和他在天之灵保佑大家。我将这个故事告诉同事长官们，他们抱着怀疑的心态，也虽然觉得我是鬼扯，但总而言之，我还是升官了。我还是升官了。或许杨医师他们在天之灵，我们警局又破了几件大案子。而我老婆最近也再度怀孕了，等下班还要去医院探望她，顺便去花店买些花好了。
不知道小林喜欢什么花呢？哦，他们结婚了哎！哦，帅帅！哎，所以我们是玩到什么结局啊？我刚才没看到哎。等一下后置的时候来看一下哦。哎，好好奇我们刚才是玩到什么结局哦？刚刚没有注意看刚才他们出现在这边的字，后悔了。好啦，没关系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哈，7。哦，我们有3个没有找到哎。好啦，那就是那3个没有找到。现在读牌子。感谢你的游玩，我恨。等一下是怎样？哎，不会吧？不是已经 ending 了吗？为什么还会有？是机关出 trouble 了吗？不会吧？等一下，各位等一下哦。哦，好，没事，继续。感谢您的游玩，本作已完结。红石口袋哈记在这边深深一鞠躬。为什么2鞠躬呢？因为你一定被吓到不少次，怕你来追杀我。我是被你吓到蛮多次的。这个地图总共有4种 ending：True Ending、Good Ending、Morama Ending、Bad Ending。你玩到是哪一个呢？我不知道啊，我刚才没看到。在这张地图中，总共有10个成就人哦。在这边冒险的同时，你总共找到几个成就呢？7个。这张地图共花了我将近半年的时间，中途甚至因为恐惧连夜噩梦，想放弃制作。总而言之，再次感谢您的游玩，红石口袋哈记，祝您有个美好的一天。如果喜欢我的作品，请到我的 YouTube 点个订阅，谢谢你。感言 ，What？ 哈记，作者哈记，奴属红石口袋。特别感谢团内不知道小坤各种技术资源。特别感谢好友爱一东虫 ，sorry。特别感谢您游玩此地图，好哦啊 ，sorry。谢谢您，敬请期待下次作品。Alright， 我不小心把那个打破了，那个声音砖嘛，嘿。然后观看机关，哦，哎，他机关出 trouble 了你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哎呀，好壮观哦！哎呀，我惊讶了，哇塞，这干嘛啊？好帅哦！我来看一下好了。嘿，你用飞过去，东西，这是什么啊？好帅哦！设定5个灵体出没，最后封印阶段，哇哦，帅！那这个是什么？侦测灵体是否被封印？灵体是否被封印？所以是，哦，是这个。那个我恨是在哪？全部都出去，我恨。可是基本上这种机关是不会断掉的啊。那所以是这个哦 ，sorry， 我忘记我现在创造模式，我一直把它打掉。对啊，可是它会一直出现。再来说，这一种是不会断掉的啊，那为什么它刚才断掉？而且还断掉2次。なんで？3842499，384，哎，多少？2499，3842499。这个时候就来去看一下，我刚刚到底是玩到什么结局？哎，我一直按错。你等我一下哦。嘿，
然后这个是最后封印阶段成功侦测，所以我刚才是拿这个，然后这个是什么？封印失败条件侦测，失败条件死亡，失败条件时间内未完成。哦，那我刚才是玩到什么？成功。哎，等一下，那我刚才是玩到哪一个？这个吗？方块被封印，我们一个一个来找。哦 ，sorry。AIR。等一下，我来看看我们是玩到什么结局。我们应该是玩到这个，因为他那边没有红石电路的那个。那成功的话是38024454。38024454吗？对，38024454。传到这里，然后这里是结局设定，我们是玩到这一个结局，这个结局的这个，等一下，我还要再跳一次就对了，多少？4224408，422222408，好，到这里 ，trending， 哦 ，trending 到，哦，哇哦，哇哦，结局的话应该会在这一段才对。小朋友离开，对不起，救人是我的本分，你出去回歌他们。离开这里吧，祭拜。这里，还是在最后面。赠送。它没有显示啊，算了啦，等一下后置来看好了。本作完结，这个是本作完结。那，买些花。管那，我们后置来看好了。哦，好好奇，我是玩到什么结局哦？来看看这边有什么东西，好帅哦，超多机关的耶，那怎么做出来的？神，真的是神了。来看一看，这边是设定的，我就说这个绝对有鬼啊！3楼走廊突然出现鬼魂，哦，是那，3楼走廊，我没看到啊。反转展示框时钟，自己开门的这个到底是有什么意义在吗？我不懂哎。出现僵尸，哦，那个是僵尸哦，是僵尸哦。等一下，哦，好好奇哦，等一下。骷髅姜比在这里。哦，你是僵尸啊！他是僵尸啦。2楼碟子爆炸，碟子开始转动，自己站定位。我再也不要 again 了。对面假人启动，右边假人，左边。对面桌子。哦，审问坊的那个老鼠洞，离开假人。炉火突然熄灭，玻璃的、路灯的，然后2楼药物收藏室，游戏剧情的，好多哦！天哪，太厉害了吧！那个看到有牌子，赶快过去凑一下热闹。暂时设定修改，这是时间设计哦，帅。这个死亡记录、小蓝笔记本、医生笔记都拿到了，新闻报纸都拿了。那这个我才不要回去嘞！
音档播放备用。那你？这是在一开始在明呀的那个。那你呢？我没有听到什么东东啊。你要？等一下，我把 BGM 调小声一点。我把 BGM 先暂停，然后我听一下它的音效。什么时候有这个音效？我没听到啊。哎，等一下，这该不会是他们自己的 BGM 吧？所以他自己有自带 BGM 咯。没有吧？可是我之前我停了。这不是中介龙的那个吗？这是其他结局才会有的 ending 的那个音效就对了。对啊，这是 Ender Dragon ending 啊。那你呢？我听不出来我在哪里听过这个音效。欸？经验值啊？哦，门的。我靠，这是干嘛啊？基本上就是这些音效，可是有一些音效我没听到啊。竟然这个是会客室休息。哦，这么多，那这些空格是干嘛？有什么隐藏的吗？好像没有隐藏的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都没有，真的假的？为什么它这边是空一排啊？好啦，那基本上就是这样子啦。这边是什么？突然冒出僵尸，触碰后消失，没有东西啊，还是要按这个，按这个，游戏模式更新。哦，我那个没有开啦，按简单，然后再 again。他没看到我啊，他看到哦，好帅！那你的侦测 face 干嘛？哎，我没办法转哎，你们等我一下哦，我调那个模式。喂，454。没有啊，没有啊，这哦亮了，哦，原来是这个机关哦，这么帅！天哪，这到底是？它也这么亮。好啦，那这集我们上去做 ending 了啦，因为差不多就是这样。哎，可是它房子里面还有机关呢，看一下。我是好奇宝宝。哎，可是这样子说起来的话是什么？哦，可是这样子说起来的话，它如果是原本房子建造，它这样子像这种空间，它就会浪费掉蛮多的，对啊。这种空间还很多啊，这还可以再利用一点，就浪费掉就有点小可惜了。这是什么？填满18个方块，填满18个方块。这个是镜子那边吗？嘿，哎，我猜中了哎，我超神。所以说这后面哦，它是直接填方块填上去，帅。他在这边是懒得做门了。我要去看一下他那边。哎，你过来。
这是什么啊？哦，羊毛。讨厌呐！这个地图真的是吓我吓超多次了，尤其是在2楼。2楼我是被吓得最惨的一次。哎，等一下，我 B 就用去放。超过分的，2楼我被吓得最多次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破关了，万岁！万岁！终于破关了。我已经吓到说不出话了。好啦，我们这边已经拖了15分钟了。那我们今天这一集实况就 ending 哦，3集结束，太感动了。我下次来玩一点可爱一点的游戏好了，我再也不要玩恐怖地图了。我真的是很胆小，然后很爱玩这种恐怖游戏，受不了。好啦，那今天在这边做 ending。如果喜欢我的影片，在下方点个喜欢跟订阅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跟我讲说你想要看我玩什么游戏，还有推荐我玩什么游戏之类的。对，就差不多这样。然后可以到我的 Facebook 粉丝团按赞，然后持续追踪我最新的影片。然后我的推特那边呢，有时候也会来一个直播，也可以去那边关注一下哦。那今天差不多就是这样了，那我们下一个游戏再见喽，拜拜。